出去！干嘛呀？穿过去。臭娘们儿，赶紧把手给我！哎，我操你！告诉赵刚，等我带走，有意见找我。姑奶奶谁呀？你妈的！哎呀！我来。行，我给你带回来了，有手的这种。老婆，你带带。别管，给他们家打电话，让他爸来接他。醒了你？李国平，李国平，你他妈有病啊！左强，跟你有什么关系？是你害死我哥的，为什么让我哥一个人去抓坏人？你跑哪儿去了？你们不是一起出去的吗？胆小鬼，是你害死我哥的！你好好说说，快点，好说，还就你还泼老子！你看你自己什么德行？你还管我？小混混怎么了？小混混也比你强，你算什么东西你？起来！你给我等着，早晚有一天，我陈好汉照样比你强。又发现一包。老子看你就来气。甭管，包头看着了啊！你回来！谁让你走了？神经病吧你！啊！回来了，咋样啊？听说有重大发现啊！电机厂被绑架的工会主席被我们救了。西安跟咱们这样没关系。垃圾场那边怎么样？哦，人都往回来的路上了。好事啊，胜利大会师啊！是，好事儿。啊，案情现在有了新的进展，啊，我们在这通个气儿，然后就分头行动。宋哲，哎，开始。是，我们在垃圾清运站的一个手提包里呢，发现了新的石块，并且在附近发现了一部破损的 BB 机，技术部门正在进行修复。还有就是一组女性的衣物，看上去不像是垃圾，因为质地很新，并且经过清洗，我们高度怀疑与案件有关。其中，在一件上衣的衣领上绣有“爱亲”2个字。我们接下来会在全市范围内寻找名字中含有这2个字的女性。具体方案呢，请各位领导和专家过目。这是照片，看看谁还有什么补充的。师傅，现在这个碎尸案有没有可能和88年226案挂上钩？受害人都是年轻女性，都是歌后。88案前前后后都在下雨，这碎尸案前面2天也下雨。宁江1年有多少天下雨，知道吗？啊，平均5到6个月。您觉得？本案受害人遭遇性侵了吗？目前看不出来。法医提供的喉部伤口与88系列案件受害人的伤口比对结论呢？现在没出来。碎尸案最主要的特征是碎尸，88案具备吗？没有。
这些条件都不具备，单凭一点点关联性就听出并案，你不觉得有点信口开河、异想天开吗？胆子也太大了吧？哎，吴教授，案情分析会胆子大点有什么坏处吗？时代在进步，科技在发展，我们破案的手段已经在逐年提升了，犯罪分子犯罪的手段为什么就不能升级换代呢？我们假设一下啊，说这个犯罪分子88年那个割完喉，他潜藏起来了，一藏就是藏了4年。突然有一天，他被一个身边熟悉的人知道了他的情况，于是他决定必须要杀人灭口，但是又害怕我们警方牵扯出来他的社会关系，于是只能选择碎尸。碎尸正好能掩盖他割喉的手段。请问这么想有问题吗？这么大胆的想有问题吗？各位，冷静一点。都理解你的心情啊。照你这么说，88案的凶手是为了掩盖自己的犯罪特征才碎了尸，是吧？可以。那我就问你了，那为什么选择2月26号这么敏感的日子来抛尸？这可是88案发现的那一天啊！难道他怕我们推测不出来？灯下黑，你不知道吗？不是，非要把碎尸案跟88案扯上关系，这太牵强。为何非提出并案？我觉得个人色彩太强，我认为会影响我们目前办案的注意力，不建议采纳。什么叫个人色彩太重了？哦，您是觉得说我要并案，我是因为我这么多年心里这个坎儿过不去吗？我难道不是吗？陈山河的牺牲，是我们都不愿意看到的，但他的死，应该是你的动力，而不是你淡化纪律意识、凡事自作主张的理由。对，你这些年是做出了不少成绩，但我也听说，麻烦也没有少惹。回到案件本身，不要因为个人情绪而陷入偏执。领导不理解，我特别理解你。我用不着你理解，宋哲，你说什么都可以，唯独这件事你理解不了。住口！不像话！干什么？出去！到门外站10分钟，等彻底让自己冷静了，你再进来。出去！哎，等等，我还有话要说。我提醒在座的各位，抓不到凶手不是我们个人的荣辱问题。既然选择了这个职业，流血牺牲就是随时可能发生的事情。我们真正痛心的，应该是凶手逍遥法外，老百姓人心惶惶，长达几年时间，大人小孩晚上不敢出门，这才是我们应该刻在心里的。哎，让你坐下了吗？怎么的？你要去陪他呀？坐下。你也别生气了，我也觉得他就是88案在他心里边这个疙瘩。你不要说这些工作上的事，对就是对，错就是错，不要和稀泥。是，当什么好好先生？我同意吴教授的意见，在没有拿到足够证据之前，并案的条件那是远远不够成熟的。现在这个碎尸案呢，仍然是我们的重中之重，我们依然要坚持呢之前的办案方向，同时大家要全力以赴，尽快的找到这个叫爱卿的人，明白吗？明白。你怎么知道我要查性爱的？没事，别老瞎打听，弄得好像我们这有什么行动，你第一时间知道，这成什么了？这是我求着你来的吗？小聂总，哎，跟魏警官说说那姑娘的事儿。啊，行。哦，是这样的，我们这儿呢有一个兼职的姐妹叫爱爱，上个礼拜就没来上班了，电话也联系不上，东西还在。哦，当天工资也没结，这也奇怪了，她是因为缺钱才晚上兼职来上班的。爱爱，她真名叫什么？真名都不知道。东西在哪儿？啊，里面这边请。好。啊，就这儿。我记得是，啊，这个。这个爱爱啊，人走了，东西还在，这都是。
妹妹，看什么呢？啊？哎，走，走，妹妹在车里了，你别废话。师傅，哎，你好，是领队的，了解一下情况啊。你看看这个。他们说这个艾真名是艾英。艾英。他有主相。不一定。别瞎猜。回。我要看你亲手抓住他。那你一定也知道，我比你还想抓住这个人。又怎么了？把衣服拉上。我不冷。这是幼儿园。不用你提醒。怎么了？把衣服都扣上。不冷，不冷。幼儿园。幼儿园，就你看着最凶，笑着干什么？笑笑笑。乖，不哭啊！叔叔是好人，真乖真乖。来，怎么了？洋洋不哭了，告诉老师怎么回事啊？怎么回事？不哭了，好，不哭。上个礼拜3，小艾老师跟我说家里有人病了，请了探亲假，这不，到现在还没来上课呢。是他本人请的吗？是啊，直接跟我请的。你能不能看看他这个办公室？哦，这边。哦。这就是小艾老师，孩子们都很喜欢他。他虽然年轻啊，但是工作很有热情，而且特别有亲和力。听说他们家还是书香门第呢。把这个登个记。他们家住哪儿？住北雨路那边。北雨路。具体的我就不知道了。好，把这个收着，签上字儿，给园长留下。来，啊，我请来。程勇，找个医生看上面写什么。好。你去看那个名单剩下那人啥情况。好。二哥，咱俩看看艾莹那边。艾莹，女，28岁，小红花幼儿园老师，结婚3年。3年。对。她的丈夫叫严春生，是肉联厂6车间的工人，半年前就下岗了，住在宁江市前湖区北雨路28号1单元302，也就是肉联厂的家属院。半年前他就搬出去了，在湖西街小屋村住过一段时间，再之后住哪儿没有再做过变更登记。啊，那肯定不在我们街道。昨天接到你们的电话，我们就挨家挨户问了，没人失联失踪啊。你们街道多少户人？3745户，常住人口有9361人，
流动人口常年在400到500人浮动，最后一次登记是406人。这么多人，这么快就挨家挨户问了？差不多，差不多。你们组还多少人？都出去支援了，能动的就我一个。北雨路和小屋村，平时房租多少钱？北雨路60，小屋村40块左右。地图。来，麻烦你把这个房租40块钱以上的地方都划掉。哎呀，这严春生性格很内向啊。他媳妇是老师，这性格应该是外向的，还行。这感情互补了，这感情应该很好吧？还有啊，那会儿咱们住家属院的时候，我就听别人说这2口子吵架，严春生差点把他媳妇儿掐死。为啥？好像是说他媳妇儿有病，生不出孩子。这车间呢，得有小半年没用过了。那得有。那会儿他就是在这儿工作。对，就这儿。魏队，少了一把。应该和这把是一样的。从后边看，他还挺像严春生的。你这么一说，是挺像的。我们真的挨家挨户都问过了，没有。那行，辛苦了啊！哎，怎么了？不对，但具体哪儿不对，我说不出来。办案嘛，他就是这样，就跟我在家辅导我女儿做数学题，总是自我怀疑。怎么样？二叔啊，头儿，病历事儿搞清楚了，是流产。流产？她已经不是不能怀孕了。搞错了。那就严春生有问题。艾莹外面有人儿，被严春生发现了，一怒之下行凶杀人。这俩人结婚3年，再加上肉联厂每天晚上夜班，严春生根本没有时间再作案。这下杀了人，正好可以利用肉联厂的设备和环境，随时再抛尸。肉联厂还有拉肉用的电动车。严春生，看来这次咱真的要钓到大鱼了。哄了半天，那孩子说看见男的身上全身是血，我问他在哪儿看到的，他说就在前面那个路口的拐角里边。强哥，等会儿吗？好。就是灭灯这间。你们俩从后边兜过去，二哥，咱们走。走。
后面没人。我给把照片给他们。你赶紧去找唐宋楚，让他们组织人抓捕，别让人跑了。快！好。麻烦过一下。好，谢谢。哎，干什么呢？小心点，不是？别碰了！不是保护现场，不知道吗？新来的同志，你再把人吓着。没事吧？我第一次见尸体的时候，我差点没吐了。跟2月26日那起有关联吗？致命伤是一致的，利器切割喉咙。从伤口的走向来看呢，也都是左撇子干的。还有，死者都经历过性侵。上一起案件的受害者头部有钝器伤，指尖里残留有凶手被抓破的皮肤组织，跟这一次还是有不同的。那也不能排除不是同一个所为，没准上一次罪犯啊作案的比较仓促呢。如果真是同一个人所为的话，那他这一次准备的更加充分，性侵时还特意戴了安全套。那是八万人了，保卫科双雄的思路够一致的啊。排查的怎么样了？哎呀，别提了吧，摸排了3天了，哎呀，啥也没有，连根毛都没摸着。你说你是怎么说话呢？你比这个国平早入警队，就这态度啊？国平，不学他，你稳点啊！我很稳。来，师傅，我再给您添点。以后不能叫我师傅了，你现在有正经的师傅了。那不正经的不也是师傅吗？来。反正我是电机厂出来的，我也是您给培养起来，我才当了警察的。哎，所以您一辈子都是我师傅。您知道现在公安局的人跟我们俩叫什么吗？叫什么？保卫科双雄。哎呀，得了吧，这是什么好话呀？啊，不是好话是啥话？这小屁孩，大人说话你插什么嘴？回去学习去啊！来，把这个干掉。还是国平哥好。你呀，你就这么惯着他吧。我跟两个说呀，这个人啊，得赶快给他抓着。现在宁江市都传疯了，说咱们宁江来了一个割喉的恶魔，整得人心惶惶的啊。这个人吧，虽然选择的地方都是荒郊野外，但是那周围呢都是什么厂矿企业，这样的地方，单独的女工进出的情况就比较多。否则啊，他也摸不着这些受害者。你说咱厂区南边那个废料堆会不会有什么危险啊？没事儿，爸，只要不下雨就没事儿。这跟下不下雨有啥关系？因为下雨的时候，他作案就没有痕迹啊。下这么大雨，你们干什么去？巡个逻嘛，没事啊。我哥和国平哥出去抓坏人。你换衣裳干啥呀？我跟你们一起去。哎，你好好学习去，想要当警察先考上警校啊！警校没考上呢，那能行吗？去，回去。走吧。走了吗？今天注意点啊！能不能抓着坏人还得看运气呢。经常哎，出了事情了。哎，注意安全啊！
边走，咱俩到里面汇合，好吧？好。88年到92年系列杀人案，简称88案，受害者全都是年轻女性，生前遭受性侵，死亡原因为利器切割喉部。凶手选择在居民区或者矿场附近的偏僻地点作案，作案时间选择在雨夜，以此来掩盖作案痕迹。从受害者伤口判断，凶手是左撇子，作案手法残忍熟练。92年，凶手在最后一次作案后突然消失，至今下落不明。嫌疑人有没有脱离你的视线？你比陈山和同志距离嫌疑人更近，那你为什么晚到了？我睡了多长时间？满打满算也就不到10分钟。
他讲了。要不你再眯会儿。睡不着了，神经衰弱就这样。那你得多难受啊！我值个夜班都得缓好几天呢。这些都完事了吧？今年能调到的重大刑事案件汇编都在这儿了。这是女性受害者案件，这是男性犯案人员案件。卫队，后半夜冷，你自己注意点。好。一会儿先走吧，到时候我把电闸拉了。那行，你慢慢看。超来了，下班。来了，超。哎，卫队。卫队，那个兰园抢劫案在哪儿呢？刚才抓了一小子，好像就是正主。东边左手第3排，628、629那一块。0628。我记得当时一共报过3起吧？第3起没法并案，0928那块。你蹲下来。右手边，928，你看看。为啥呀？因为头2起都是一脚踹门而入，第3起不行，一扇门上6个脚印，无论是破门方式还是力度，都跟前2起不一样，所以没法并案。哦。就服你。怀中市428强奸杀人案，受害者为中年女性，生前确实遭到过性侵，但是经过尸检发现，致命伤在颈部，水果刀穿刺而成，而且还有多处的反抗伤，可见凶手暴力侵犯的力度并不大。所以不能和88案并案。结婚的东西啊，这套也很好，你看这套。这结婚啊，就是要喜庆，红红火火，顺顺利利的。当然了，哎，不错不错，我试试，驾照也要拿好的啊。不错吧？小雅，小雅，小雅。刚从香港打的货，全您家，就我家有。哎呦，小雅，你在这儿啊？那个床单被罩多喜庆啊！你喜欢啊？老板是吧？哎，拿双37的。哎，马上给你包啊。挺好看的。耳朵，没醉啊？阿福真稳。废话，快50了，还是老侦查员，还有谁比我稳？什么时候到？话说就快到了吧？过来到底玩什么？枪啊、药啊，还是水货呢？活来得及，就在场上。等会儿，等会儿。啊，都听好了，瞅准了再泼，别
惊着群众，别碎了东西。听着没有，唐儿说你呢？得了吧，唐儿，上次那玩意儿是你。上什么次？上次这次说你呢，你得注意，别大锅饭，谁砸谁肥。好嘞。吴老子，不用找了。几位大哥，玩游戏啊？老板在吗？老板没在。哎，干什么？老板不在，老板不在。别动！警察！起开！走，走。别的单位啊，都有什么工作手册什么的，你们领导估计也没这文化水平。来，都抬头，看这，治安管理处罚条例，一会儿啊，一人给我抄一份。我告诉你们，脑袋掉了，碗大的扒拉。我孟三儿也不是面捏的，今天你们要抓要关，看着办吧，反正我啥都不知道。场子都清完了，喊什么呀？都是你的人，喊给谁听呢？给我听啊！我说卫队啊，您老人家就别折腾我行不行？这半天了，生意都黄了，我也得吃口饭呀。你吃饭那家伙在你肩膀上牢靠吗？不是，孟三儿，你为什么跑？我知道啊，你要不要自己跟我说说？我什么都不知道啊。那你知道我外号叫什么吗？当然知道，魏无期呀。哦，就是您老人家办的案子都是从无期徒刑起跳。那你要不要琢磨再重新说一说呢？我真啥也没看呀。你在这儿跟我说，我能帮你什么？你心里清楚。你现在不说，我带你回去说，性质就变了吧？你要不要重新琢磨怎么说？别给脸不要。是不是广州那事儿？继续。这是我对天老爷发誓啊，跟我一点瓜葛都没有。我不去，他们非得让我去，我就跟那几个广州人碰了一杯酒，我啥都没说。跟你没别的关系啊？一点关系都没有。你要想去，我都能带你去。你知道他们住哪儿啊？知道啊。提鸟是吗？好使吗？
链子哪儿买的？借我试试呗。这金的？嗯。哎呀。 哎呦，笑，不带脑子呀！一天到晚给我丢人。你刚才不也把碗打碎了吗？谁也别说谁，你和你师傅还有你师傅的师傅，一个样。我交钱了。 这帮人挺会挑地儿，这饭店适合抓捕。欢迎光临，请问先生几位？自己不会数啊？山无敌。你好，这边。挺横啊，香吗？ 前面就是珊瑚天。我兄弟们，你先忙你的去吧，不用管了啊。孟先生是哪位啊？我们老板要孟先生一个人进去了，剩下那些兄弟安排隔壁包间喝茶。 还是信不过我孟老三的啊！行，喝茶去。好嘞，大哥。这边请。哎呦，兄弟啊，真家伙呀！哎，你们那边什么价？给我们弄一批呗。你干嘛？ 哎什么呀，贝子？今天这事儿，你是不是得给我个说法啊？宋队，今天跟你这几个小伙子看着眼生啊，下手还挺重，似对来新人啊。少给我转移话题。要不是你擅自行动，宁家的买家是谁，背后什么人，我早就一网打尽了。要不是你们抢了先，宁江的卖家还有卖家的上线，我也早都逮了。哎呦，还轮得上你？我早就给控制住了。哈，哎，不对，还有一个事儿，这孟老山怎么的？丢人怎么给放了？
不放怎么着啊？他提供了警情，我们才迅速出警，人家没有涉嫌犯法，抓他干嘛呀？灰色地带的人，拉他一把，警察的本分。再说了，他是聂宝华的一个小崽子，他有什么祸呀？留着养大鱼多好啊！那我是不是得给他记一功啊？哎呀，记不记是你的事儿，我也没意见。我跟你说，你这叫避重就轻，说你违纪违规都是轻的。宋队，您这是要治我的罪喽？我哪敢呀？行，我承认，盐湖这一块啊，你比我熟。以后啊，你们3队再出任务的时候，麻烦跟我们4队汇报一下。我凭什么跟你们4队汇报啊？3队、4队是平级，平级我就不能。哎，你好，是刑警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有事给我打传呼，别往单位打。啊？哦。好，好，这就过去。嗯。蚊子。大东北哪儿来蚊子呀？魏国飞，你有毛病啊你！今天广州饭店的事你听说了吧？听说了。你签的下，结果成了这样。我本来以为是条发财的路，谁知道警察早就盯上了。你觉得是财路，警察觉得是不义之财啊。您不是说过，富贵险中求？话是没错，但你只理解对了一半，因此宁江的买家也就折了一半。哎，我错了。这样吧，空出来的场子你先接下来，这回不会再办砸了吧？您放心，这回要是砸了，您把我脑袋揪下来。好，每个场子交一个整数给我。每个场子，你吃不下的话，我可以找别人帮你消化。行，不勉强了。不勉强。既然把底下的事儿都交给你了，我也会找人罩着你。谢谢主任。啊，对了，我听虎子说您在电机厂遇上点麻烦，需要。这事儿不归你管，你不要碰。恭喜大哥，又得了不少场子。恭喜个屁！你知道我这次要拿出来多少钱吗？聂宝华这个老狐狸，他早就料到了广州人那条线肯定会被警察盯死，那就先利用我扫掉了一大批蠢货，然后再利用这些好处，让我把这几年的家底儿全都掏出来。那咱就这么认了？不认怎么办？大哥，咱现在是比不上的，但是只要这些厂子还在咱们手里，咱们就有机会壮大势力。到时候谁才是宁江的老大，还不一定呢。聂宝华不让我碰电机厂，老子偏碰。今天这行动怎么过招？没怎么回事啊，就是得了个信儿，说是有一群广州人要到我们这搞事情，孟老三知道他们住哪儿，我们就过去了。不知道行动之前要汇报吗？
耽误功夫吗？不是我报给谁，不是也得报给您吗？您这么英明，您能不同意吗？所以省了这个手续。再有，我们就过去探探风，谁知道探来探去，宋哲那小子出来了，气死了！什么叫那小子？人家进队比你早，好不好？早了不起啊！但是当然您了不起，他不行。你对人家尊重点行不行？毛病！你还别说，宋哲这次啊，守着上线得下线。你没过去之前，人家捂住了5拨人，战绩不小的。如果没有你啊，很可能还会扩大战果的。我向他做声教检讨。啊，你说说你们两个啊，提付出的事儿，组织上刚考察完，这都没问题了，你非要闹这么一出，你说现在你怪谁呀？我没怪谁啊。那怪你自己，你怎么办呢？那都是人民公安，都为人民服务，我有啥可怪的？当不当副处长能怎么的？行了行了，你觉悟高。哼，狐狸呀，吃不着葡萄，它够不到，它就说葡萄酸了。吃葡萄干你能死？哎，你小子是不是也该找个女朋友了？帮你没事整理整理呀，洗洗涮涮的。你看看你现在这个熊样。师傅，谁愿意找我呀？白天不着家，晚上回去该睡觉也睡不着，那找我不就是耽误功夫吗？你有什么功夫可耽误的？我想听听。啊？办88案呢？你呀，我问你，像这样一个强奸、杀人、恶性连环案的人，怎么就会突然4年不出现？难道他是良心发现，心说不干了？会不会得了什么大病，失去了这个作案的这个能力，甚至死亡？现在想把他挖出来是越来越难了。那该挖也得挖呀。是啊，为了这个案子，你这没白天没黑夜的，把自己还真的折腾够呛。到现在，这得了失眠症了。但是国平，在宁江，也不止这一条案子。那些所有的案子也不都是你的，主次还是要分得清，要想得开，往前看。回头啊，抓紧时间，赶快把88案的材料整理出来，准备移交。移交？对。凭什么？命令。谁的命令？我的。那不听。什么？我的案子我凭什么移交给别人？我的命令你不听吗？我的案子我就不能移交？你跟我拧是吧？那好，明天先去水库干啥？锻炼。去了去了，又不是没去了。气我呢是吧？啊？来了，佩姐。上面好多钱呢！哎呀，怎么打到我这个妈妈身上了？没有，就前面一个门。注意点！上山了啊！干嘛？啊，你去哪里？干什么？哎，魏哥您来了。哎，魏哥这边请。又到几盘啊？2盘，香港那边过来的。哦。而且还是带字幕的那种。您呀就安心看哦。然后您看您想吃点什么？来，票钱。然后你再上隔壁老王那儿给我端碗馄饨，多放辣油。好嘞。
You slough off skin cells, for example. You're regenerating cells constantly. The cell that you have has the DNA in it, and in order to reproduce the cells, your body makes copies of that DNA. 多氧核糖核酸可以用于辨别凶手身份。嫌疑人有没有脱离你的视线？你比陈山和同志距离嫌疑人更近，那你为什么晚到了？我跑错路了。你对电机厂那一带很熟悉的，那受害人怎么样了？